我们看一看，哇哦，大家看到吗？这是回应了，好不好？看到这个什么自我中心会放大一点呢？因为如果有比较多人去答相同的东西进去呢，那个字就会放大一点。就是说，在这个 group 里面，有一些人觉得，今天年轻人，是有一点自我中心哦，是不是啊？我不做什么 comment 现在，因为等一下我们还有很多嘉宾可以回应这个方面的事情。有一些人觉得今天的年轻人很爱去玩游戏，还有就是很活力。还有就是躺平啊，我不知道怎么样去用普通话去讲，就是躺平啊。还有就是影响力，还有就是很独立，还有很 energy， 很 thinking， 很爱 freedom， 很爱去dynamic。但是我也看到有一些觉得是不冲动，很 impulse。有一些觉得没有未来那个感觉 ，OK， 这个是大家打进去的，不是我打出来的。这个 app 就是用来把大家有一些意见可以把它放进来。我们没有说是对还是错，但是我们最少知道大家现在在选什么东西。我现在我们一起去看看，就是最选这个年代的年轻人是怎样去回应上帝了。我看到就是很多人去投的，就是这个去找到自己的身份，还有教命，还有呢，就是在职场上面做一个美好的见证。还有就是在圣经真理上面有更多更多的认识。今天的主题其实是关于我们每个人可能都同时在寻找自己的身份跟照命，可是其实我认为我们的身份还有包括我们面临的挣扎跟困境，其实也会因为我们所处的环境啊、文化、当下的情况而有所不同。那这个是我自己目前的状况，就我是学生，那我可能同时就是对家人有些责任，要随时跟他们联络。那我也有我朋友们，我可能是对他们来讲，我是一个倾听他们的一些行事的对象。那其实我现在也是学生会的代表，我可能需要带领我下面我代表的这些学生，但同时我要帮助他们跟上面的一些高层的人谈论。那我想这就跟很多目前在职场上的年轻人，你可能现在是一个小主管，你上面有更大的老板，那你下面有你需要带的人。那我想学生会代表就是我目前所担任这个角色，就是一个可以相对应的状况。那同时我也是一个职场青年，那我也是就是我的同学们几乎也都是我们都是工作过才来这边念书的。但是对我来说，我觉得跟或许跟身边的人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在所有的这一切身份里面，我的核心其实是我是个基督徒。那我们在人生里面其实都扮演着非常不同的角色，那可能这个角色也会随着时间而有所变换，但无论如何，我觉得中间的这个是永远都不会变的。在我们担任所有的旁边的这些角色的时候，其实永远中间都有一个这样子最重要的角色是在我们中间的。那关于学生会代表这件事情，其实我自己当时的状况就是我并没有特别的想要当上这个角色，但是一样就是在身边跟朋友们相处、同学们相处的过程中，其实是自然而然的被推举出来，而且我也意识到，其实担任在这样子的一个角色上，你是要花很多时间跟心力去付出、去服务身边的人的。那我认为呢，作为基督徒，我们其实在面临着这些所有的迷惘跟不安当中，有一个非常大幸运的地方是，神其实他已经给了我们一个 campus， 就是一个罗盘，他并没有很明确的告诉你，你人生每一个阶段你应该要做什么样的事情，他不是给你一个地图，有路线说要怎么走，但是他有告诉你这个大的方向，就是在生命里面我们应该要怎么样的去前进。那我自己目前面对，我也一样，就是我面临了非常多迷惘跟
很多的问题，尤其是因为刚刚前面提到我们在上，就是我在读的这个学位，我们讲了很多就是世界上发生的事情。比如说前一阵子呢，大概2个礼拜前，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注意到这个新闻，其实我们现在全世界的人口已经突破80亿了，在11月的时候刚公布。那在巴基斯坦这个国家，今年刚发生了一场非常大的水灾，他们整个国家有超过1/3的国土淹水，其实没有人知道该如何解决这个状况，甚至世界各地发生森林大火，乌克兰那一边正在发生战争，那还有前一阵子还有这样子一个气候变迁的讨论上面，这些富裕的国家在讨论要怎么样去弥补开发中国家因为气候变迁而造成的损失。那中间有很多很多的问题，包括还有像伊朗这一阵子也在进行一场好几个月的革命，那还有很多我们可能还没有提到世界各地上在发生的事情。我每个礼拜在读书的过程里面，我们身边的同学跟我们就是都在讨论这些议题，那其实我常常觉得非常的不知道该如何是好，因为这些问题都太大了，很难解决。那常常就是在想这些事情的时候，看着世界的变动，回过头来去想，其实还会发现，我们的生命里面有神可以依靠，真的是一件非常幸福的事情。尤其是在所有的这一些世界的变动跟不安当中，我认为真的是只有神，他是永久不变的存在在那边，那可以一直让我们依靠的。那好，期待后面就是我们可以有更多机会，大家可以进行对话。那我今天的分享就是到这边。很高兴今天可以过来这里跟大家一起的来学习，一起的来分享。我叫晋宪，我来自马来西亚。今天来跟大家分享的呢，我想是我自己在这个马来西亚这里我所做的一些的事情，我所在和一些的群体在尝试的一些无论是事工或者是牧养的模式。那快快的跟大家来自我介绍一下。我自己目前呢，我是以一个智障棚宣教士的一个模式在服侍。我自己在一所的机构叫做生命展翅资源中心，等一下我会把一些的图片拿出来跟大家分享。那由于说是智障棚宣教士呢，这个这样子的模式是也希望带领不同的这些的年轻人去鼓励大家，你可以出来服侍，你可以出来参与，但是说的不好听，就是不要躲在教会的这个框架底下。因为就发现呢，在从小成长的过程，我们遇见了许许多多可能在马来西亚这里的 context 不代表全世界的华人，但是在马来西亚这里的 context 有许许多多的年轻人，他们对于教会体制本身是有很多的这个意见，甚至有一些的批判，他们会觉得好多人就是因为在市场上混不了嘛，在职场混不了，就跑到去教会里面。那我自己在想进入这个全职服事的过程里面，我就在想，我有没有可能可以去创建一个新的模式呢？那我就跑到机构去服事了。那机构服事，我也跟机构要求说，如果你们愿意接受我这样子的提议，我就以一个半薪的一个模式我就不领全薪了，就是一个 part timer 的一个模式来参与。那我自己在外面，我要尝试去寻找生活，甚至是我要尝试去带领年轻人们一起去创业，一起去进行一些的工作，来养活自己，也做出一个这样子的见证。所以我现在这样子的模式呢，我是已经走了一个好几年的时间。这个的机构如果大家在这个 screen 上面可以看得到的，我们叫做生命展翅资源中心。我们主要做的呢是6个层面的这个部分。第一就是生命建造的教育。我们透过营会，我们透过这个校园讲座，我们透过和教会的配搭和公民组织的配搭，我们给这些同学们学生年轻人做这个 character building, 这个 life building 的一个过程。然后接下来做体育运动。透过体育运动呢，我们希望在一个马来西亚华人是一个少数的一个状况，我们也可以拥有一些属于自己的平台，我们透过体育运动来对大家做这个人格的教育。接着下来做社会服务，
职场专业、公民意识，还有这个旅游文化。透过这六个的部分，我们希望带领年轻人走进这个世界，走进一个更加实质上的一个状况。那在这里如果有看到呢，这个职场专业呢，我刚才就说了，我是一个 part-timer 的一个模式来服侍。那这个这样子的服侍模式呢，经过了一些年，原本带的这些学生呢，是从这个中学大概是34岁、15岁这个这样子的年龄就开始认识，就开始透过各类的这些活动就 engage 他们，把他们带到教会，把他们带到事工里。但是经过了一些年，经过了特别是经过这2年疫情，就发现如果我的这些活动只止于校园呢，大概他一出来工作过后，我就会失去他。我大概就会失去他们这个这样子的群体，所以，在2年前这个疫情刚爆发不久过后呢，我们就做了一个非常勇敢的一个决定，我就带了几个的年轻人，我们一起出来创业，我们一起出来开了一家的媒体公司，而这个这样子的媒体公司，不为什么？当然，最重要一定要必须生存了哈，必须在这个创业上，你必须有足够的这个专业的这个能力。我们开了一家媒体公司，进行拍摄，进行各类这些与大商家或者是说与一些各大的这些企业都有配搭的一个公司。我们就到这里，我们去和不同的这些不同其他同行。开始去进行许多的对话，开始进行带不同的年轻人，更多的这些大专毕业生，我们带他们进入这个专业职场。一方面，我们需要在职场上需要把这个工作做得好啊。我这里有一位的导师，他告诉我呢，他说你出来创业没有什么更复杂的，最复杂的就是你要确保你的公司不要倒。如果你这个生意这个企业一做就做到很差，一做就做倒了，那什么见证都不用讲了，然后也不用告诉大家你做什么施工了，就是这样子。所以在这整个这样子的牧养过程当中，在整个陪伴年轻人一起去创业的过程，我得出了一些这样子的结论。这些的结论呢，我想是整个年轻人，特别是后疫情过后，不知道在线上所有的弟兄姐妹能不能够赞成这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对于组织架构、权威或者是一个我们所说的大台，其实年轻人们他们是慢慢的越来对这些东西越来越抗拒的。而整个疫情的走向，然后走完了这2、3年的这个疫情以后，lockdown 所有的整个东西，我们发现更多的年轻人，我们其实渴望的是一种的陪伴、一种关系、一种意义感，还有爱。真实的爱，我想从以前我们的上一代，他们的整个文化或者是教育模式呢，都在告诉着我们，我们需要就是 under 一个这样子的组织之下，under 一个权威，under 一个架构，我们需要听话，我们需要跟着一个这样子的文化去走，非常权威式或者是大家长式的一种教育，甚至是母养，但是。走过了整个疫情，我们发现陪伴，我们发现关系、意义感和爱这些这样子更人本的一些价值呢，更加是可以给年轻人带来一种意义感，带来一种更深入的一个 impact 的。而我自己在一面尝试走这个这样子的模式的时候呢，我也发现，它其实不简单，因为我现在的牧羊模式因为我自己也在负责我自己的教会，这个。要牧羊呢，要这个疫情当中就没有了这个实体不实体的问题，因为什么呢？因为我就把这些的年轻人呢，经过了好几年，慢慢的，我们真的是一起生活。所谓的一起生活呢，是真的是 literal 上的一起生活，我们都住在同一个区域，我们住在同一甚至是很多人住在同一栋楼。我自己的那栋公寓呢，单单一栋小小的公寓，我有八个 unit，八个 condo 是我们自己的人，是我们自己的弟兄姐妹，所以就一起生活。包括那个时候 lockdown，大家农历新年没有办法回乡过年，我需要就留他们在那边，就煮饭给大家吃，然后跟大家一起过这一种生活。除了一起生活之外，我们还做什么东西的？在马来西亚非常多元和不同的群体有很多对话或者是相处的可能性。我们做什么？
我就尝试这么做，我自己跳出这个舒适圈，也带领我们的年轻人走出舒适圈。这个分享几个这样子的一个片段和故事。在前面这位残障朋友呢，是我的一位好朋友，他是马来西亚唯一一位 wheelchair racer，轮椅竞速的这个运动员。那到至今呢，都不知道到底有没有可能可以去得到 Paris 这个残障奥运会，完全在没有这个政府或者是这个组织的支持之下，自己来去努力。那我做什么呢？我就把很多的年轻人带到这里去和这些的群体认识，去陪伴这个这样子的故事，去陪伴带他一起去练习陪他一起去跑这个政府的这些单位去做申请的工作，去带他去和不同的残障朋友来做相处，做交流。接着下来还有做什么呢？在马来西亚，我们这里有原住民，就是马来西亚这个土地原本的这个群体。这些原住民在疫情期间，我们带着一些的年轻人，我们到那里去认识他们所需。在马来西亚的状况呢，这些原住民是属于弱势中的弱势，连外劳移工就是孟加拉、印尼人，他们这些过到来马来西亚这里来寻找生计的呢，他们的生活可能都比原住民好。因为可能有一些刻板印象，马来西亚人会觉得，哎，原住民都比较懒惰，那原住民的文化水平不高，他们的工作能力弱。那带着学生去认识这些弱势群体，他们正在面对的，你会发现，这张图片里面这一位的原住民呢，其实这个他们已经不是他们现在的服装，他们是看到有嘉宾，他们才会过来这样子来穿的。这个是一位组长，这个的组长呢，我过去。我派这个口罩给他的时候呢，他过去，他握着我的手哦，在疫情最严重的期间，我都吓到哦。他握着我的手，他流下眼泪的谢谢我。这些这样子的一些画面呢，哇，在旁边的一些学生看着过去，对他们来说，他直接告诉我，他说老师，我在这边，我感觉真实的爱，真实的生命，远远过于我过去在教会的生活，远远过于我在许许多多信仰或者是宗教的圈子里面所看得见的。除此之外呢，我们也进到许许多多这些平民的这些地区。这个如果大家可以看得到呢，这些地区是连马路都没有的，而它不远，不是乡镇的地方，它正是在城市的边缘。这一些极度弱势的印度人群体，在马来西亚的印度人群体是属于非常非常的算是普遍上有蛮多是弱势的。那在整个疫情期间，也有机会去认识，带着大学生一起去了解，原来活在我们身边的他者是有许许多多这一些有需要的群体的。那接着下来，这个也非常的特别这个是第一次有机会带着学生，一群的基督徒去到一个的药师佛庙。这个药师佛庙呢，为什么特别要 mention 这个东西呢？因为大家可以看一看，在这个左上角这张的图呢，所有被帮助的其实是印度群体。在马来西亚呢，这个佛庙是没有办法，普遍上是没有办法跟印度人连上任何关系的但是带着年轻人去见证一种不一样的种族融合。带着看跨文化的一个概念，看着我们在苦难之中彼此的照顾的一种状况，不分宗教，不分肤色，不分彼此的一种。接着下来有着一些也和马来人群体，就是马来西亚在这里虽然说是主流群体马来人有60多%，但是呢，他们所经历的贫穷和所经历的这一些挑战，是我们没有办法想象的。而年轻人看见这些东西以后，我想，对他们来说，这些东西很真实，很实体感，非常非常的强烈。除此之外，我们也到一些不同的单位去，我们带着学生到戒毒中心去，带着学生到一些超级超级小的一些乡镇去陪伴，连基础教育都做不好的这些乡镇的孩子。而这些这样子的过程，我们发现。原来年轻人疫情以后，我们很渴望，很渴望实体感很强烈，很渴望这些
感官强烈，很渴望这些真实关系的一些交流。所以我们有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群体呢，我们透过打球来联系。而这个这样子所谓的打球呢，我们也不走主流运动，我们不走足球，不走篮球，我们走一个我相信是宣教士带来的一个运动，叫做队长球。而这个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呢，从疫情以后，我发现这些人疯狂的冲过来。为什么会说疯狂的呢？从一开始才去接触的时候，可能就那十多二十个人。刚刚过去这个礼拜，我们已经突破了100个人。而这个这样子100个人的点是在整个这个马来西亚的首都吉隆坡这里，大概每个星期是有4-5个这样子的地方，长期不断的陪伴这些的学生，透过一个非常非常简单，就是游戏来玩这样子的一个过程，我们会发现你没有办法抗拒真实在球场上的这个感受，流汗，你没有办法抗拒，你没有办法抗拒失败，你没有办法抗拒在过程里面别人来拍拍你的肩膀鼓励你，这些东西没有办法抗拒而建立起的那个关系和深刻的感受。我想这些这样子的经历让我看见这年轻的一代，或者是这么说，我们如果要说我们是年轻人，我们需要什么东西，或者说年轻人我们可以给他们什么，我相信都是这些。而最后我只是想提出一个这样子的一个问题，也正是我整个服事生涯的一个非常深刻的一个自我反省。我的问题是，请问我们是不是爱彼此？我只是想了解一个这样子的东西，到底今天我们看见说，哎，我们在职场要扮演什么角色，我们要对什么人怎样，我们要在教会怎样，我们是不是爱彼此？如果是的话，今天大概这个职场使命门徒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可能就能够真实的活在我们每个人的生命当中。我的分享到这里，谢谢。那我今天的分享实际上非常的简单跟扼要，那我就是单纯从一个教会的角度出发，然后跟牧者还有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思考我们怎么样做职场的牧养跟宣教的工作，然后透过牧养职场的弟兄姐妹，然后我们进一步呢能够进入跨文化宣教的领域。约翰福音21:16，耶稣说你牧养我的羊，所以当有人跟我交通跟分享，问我说我为什么会做这些事情，或者是教会为什么会发展这些事工，有这些看法的时候，像我们有一个很单纯的出发点，就是回应耶稣说你要牧养我的羊。那当我们要牧养弟兄姐妹的时候，那很肯定的就是我们不可能跳过职场的弟兄姐妹，因为在我们教会我们所牧养的弟兄姐妹的群体当中，他们绝大部分呢，他们全部都是在职场上面工作跟生活，那我们希望可以牧养他们，让他们的职场呢，不只是他们工作养家的地方，让他们的职场呢，可以成为回应他们生命使命跟呼召的地方。我今天跟大家的分享呢，就是分成两大部分，两个重点。第一个部分是教会如何牧养职场的弟兄姐妹，那我给大家一些观点跟想法。那第二个部分呢，是职场与跨文化宣教之间的关联性。那我们从牧养职场的弟兄姐妹出发，然后进一步呢，我们希望职场的弟兄姐妹呢来参与跨文化的宣教工作。第一个部分呢，是教会如何牧养职场的弟兄姐妹。我用以弗所书4:11-12的这一处经文，然后带着大家一起来思想我们怎么样来牧养职场的弟兄姐妹。这处经文实际上，假如我们今天是在牧会的话，实际上我们并不陌生。然后这处经文当中提到有使徒、先知、传福音、牧师和教师，那这是我们在建立教会的这个我们称为是建立教会的五大恩赐。那我们在牧会的现场，我们所期待的呢，就是能够成全圣徒，各尽其职，建立基督的身体。而基督的身体呢，就是教会。
那我从这一处经文呢，有一个延伸跟出发，跟大家来分享还有交通，就是基督的身体呢，假如他是教会的话，那我要说这个教会呢，基本上呢，它应该不只是我们教会内部事工的发展。这个基督的身体，它是教会的时候，它实际上是包含了弟兄姐妹他们生活的各个不同的领域跟场域。那自然的也就包括了职场的部分。那所以我们想的就是这样，我们想的是不只是弟兄姐妹他们在教会里面有很好的侍奉，假如弟兄姐妹他们的身上有恩赐的时候，那甚至于就很像这处经文当中所提到的这个使徒、先知、传福音跟牧师还有教师的恩赐，那我们想要问的一件事情就是说，那在弟兄姐妹职场的场域当中，这五大恩赐可以有怎么样的发挥跟运用。所以我把我刚刚所说的我稍微归纳一下，基督的身体指的是教会，我们都知道教堂不等于教会，但是我们常把教会的建造等同于教堂的建造，或者是教会内部施工的建造。所以也就是说，我们对于教会的发展呢，因为我们把教会窄化成教会的内部施工发展，所以我们对于教会的想象实际上是窄化了。那一般教会熟悉的是五重执事在教会内部事工的运用，但如果我们将教会的场域扩大到弟兄姐妹生活的各个层面，那包含了家庭跟职场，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来想一件事情，就是五重执事他在家庭跟职场当中他要如何的来发挥跟使用。所以在今年呢，像我有一个侍奉上的一个重点，就是更多的呢参与在弟兄姐妹的职场的工作当中，然后想要明白他们在职场当中很实际的处境，然后可以来牧养，可以很贴近他们的来牧养他们。然后这个今年度呢，我其中一个教会开始的一个项目呢是青年的联合办公室。那因为我所在的城市当中呢有很严重就是青年外流跟就业的问题，那所以我们就开始这个联合的办公室，然后很贴近这些弟兄姐妹，能够陪伴他们能够就业跟创业。这个办公室呢做三个主要的项目，第一个呢是青年的创业基地，第二个呢是青年的职场培力，那第三个呢是地方产业的孵化。这是我们办公室，然后我陪伴这些年轻人，然后一起在学习的情形。好，接下来第二个大的段落呢，我想跟大家来分享就是职场与跨文化宣教的关联性。我认为一个全方位的宣教呢，在跨文化宣教领域的时候，它包含三个主要的层面，包含了福音工作、社区建造跟经济改善。而这三个层面呢，基本上呢，它就是由这个教会机构跟公司呢，来达成这个全方位的宣教的工作。那当我们这么想的时候，我们就明白一件事情，就是假如我们想要回应一个全方位的宣教，一个跨文化的宣教的时候，绝对不可能呢跳过或者是忽略职场的弟兄姐妹。那实际上职场的弟兄姐妹呢，在我们做跨文化宣教的过程当中跟想法的里面，他们可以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所以职场的弟兄姐妹在跨文化宣教领域扮演关键性的角色。那我举几个例子跟大家来分享。我现在分享的这个项目呢，是我跟黄志进长老的合作。那我自己本身在教牧现场，那我们知道黄志进长老呢，他本身呢，事实上他是在广告跟行销的部分非常有恩赐的弟兄。那我们过去的这几年呢，就一起呢来这个建立花莲幸福圣诞城的这一个品牌。那你看，假如我们知道怎么样让一个在职场上面在广告行销
有恩赐的弟兄，他的恩赐呢可以在我们这个跨文化宣教的领域当中，我现在所指的跨文化宣教呢，他所指的呢实际上是不同的宗教信仰的群体当中，那他就可以有很好的一个发挥。那这个幸福圣诞城呢，它从教会内部的一个圣诞节的庆祝会，那它现在变成是一个整个城市呢的一个庆典活动。那我们做这个项目呢有三个主要的目标，第一个呢是建立福音文创的品牌，第二个呢是影响宗教庆典文化，第三个呢是分享基督分享爱。那感谢主，我们这几年的努力下来呢，基本上呢花莲幸福圣诞城呢在我们所在的这个城市当中呢留给花莲的居民一个印象，基本上大家给我们很不错的评价，大家觉得呢就是我们这一个项目呢是我们整个城市呢最受大家欢迎的一个宗教仪式的一个庆典活动。那我们不只只有热闹的庆祝活动，那我们也会在这当中呢做一些基督教文化的策展，像这一个策展的项目呢是我们把神的名字写在这个灯笼阵上面，而这个灯笼阵呢基本上就挂在我们整个城市的县府的前面的广场。所以你看，假如你知道怎么样运用职场弟兄姐妹的恩赐的话，他们在跨文化宣教领域当中是可以有很好的发挥的。那像这个呢是我带着会这个水电专长的弟兄姐妹，他们做跨文化的宣教。那这个是会竹雕工艺的弟兄姐妹，那这个是会木工的弟兄姐妹，那这个呢是他本身是一个理发师，那我带他去做跨文化的宣教。那这些弟兄姐妹他们在跨文化宣教的领域当中呢可以有很好的发挥。所以最后你们往普天下去传福音给万民，那我们知道我们要回应大使命，我们要做传福音的工作。那假如我们传福音的时候，我们是要往普天下去，也就是往人类社会的各个阶层不同的领域当中去，然后传给万民听的话，那我觉得虽然我现在是教会的牧师，那我的主力呢是在牧养建造教会，可是当我想要传福音，特别是在跨文化宣教的领域当中的时候，我觉得职场的弟兄姐妹呢在这当中呢是不可能缺席的，而且甚至于他们扮演一个关键性的角色。所以假如我们可以做好职场弟兄姐妹的牧养工作的话，那我们呢对于福音使命的回应呢就可以从我们教会所在地然后扩展到整个跨文化的宣教领域当中。好，这是我今天的分享，谢谢大家。我现在所努力的跟我们做的面向，它基本上就是面向整个社会，所以它不是教会内部的施工工作。所以刚刚我举的那一个圣诞节的庆祝会，就是过去我们教会自己有圣诞节的庆祝会，可是我刚讲的花莲幸福圣诞城那个是完全不同的概念，它是一个城市级的一个圣诞节的庆祝活动。所以它实际上是整个 week， 就是它不是只是一天然后一个庆祝会就结束，它是整个星期的圣诞市集，然后有各方面的庆典活动，然后它是面向整个城市的，所以它每一天呢基本上它来参加的人是可以达到几万人次的啊。那这个是刚刚那个我所分享的幸福圣诞城的部分。那那假如是职场宣教的话，基本上呢它就是由弟兄姐妹的公司在运作这整件事情啊。然后假如我们今天参与的是公益的话呢，我们本身上是有社福机构的啊，所以它就是有点像是我们在当地教会的建造仍然跟我在跨文化宣教领域的想法是一样，它基本上是由教会机构跟这个弟兄姐妹的公司然后三方面一起来通力合作。那这样子的话，我觉得它才可以突破整个教会这种同温层，然后我们把福音传给万民，整个福音的使命的回应呢才可以面向整个社会。